香港音乐，为每一份情感标记好出路，将任情和圆缺都变成财富。我成日都话，一生所爱就是一个甜蜜的家，个家是可以帮你遮风挡雨的。一生所爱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深层次的爱，这种爱你是愿意为他而牺牲的。我觉得是一个人是永远都会在你身边，你可以真的 show 你最真的一面给他看。那你们两位的一生所爱是谁啊？这个不是我一生所爱。Of course。 我觉得友情对我来说很重要，友情还比爱情重要一点。即男人即不是一定女仔才有女閨蜜呢樣嘢噶嘛？男閨蜜係啦，咁我哋男閨蜜其實可以講好多嘢嘅，同埋知道大家喺呢十幾廿年裡面成長咗啲乜嘢咯。夏雨天中，掛念從前，咩突然又已一年，一生所愛對我嚟講，第一就係我太太，即係如果冇咗我太太，係唔會有盧冠廷。我所有有名的歌曲都是他填的，我的名字卢冠廷都是他改的。什么叫所爱呢？就是你好好珍惜你自己的当下，不是一定要轰天动地才是说爱的。有一次我们去了银川那里演出，因为那套电影在那里就拍过一场城堡那场戏，那我在那里唱了一次一生所爱。其中有一個咧，係我諗佢都五十幾歲嘅太太，佢就走嚟望住我哋，佢就話：我真係好高興，一生所愛終於回家了。Hello YouTube 嘅觀眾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呢一條嘅 channel 啦 ，like 埋呢條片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條新片啦。